出风口这个位置，出风量非常大的。Nice。今天看一款途亚诺商务车改床车，主要给大家介绍分体式空调和柴暖的作用。这边就是做了一个折叠座椅，2座的，所以一个人嘛，都不说2个人，所以1个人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后面就是一个后置的大横床。商务车的话，咱们这边一般是建议装分体式空调啊，就像这一种，就里面是有一个内机，但是也不占空间啊。我们来量一下这个内机的一个尺寸，47，长是47厘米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宽是多少，宽的话就是20厘米，内机是非常小的，刚好就挂在这个位置的话，也是不占我们车内的一个空间，我们可以这样子看一下。而且坐车分体式的出风量是非常大，这款车是途亚诺的一个车型，这里就是挂的一个分体式的驻车空调的内机。然后这款内机长一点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尺寸，我们这边来量一下，这个就要比我们上面那个要长一些啊，要长一些，差不多有65厘米长，长的话要长一截。然后一般依维柯大通 V80 的一个后方如果有凹进去的话，我们就是挂在后面。每款车的内部我们都是根据师傅现场设计，然后给大家进行的设计方案，每款床车也是不同的。这边就是主驾和副驾的一个位置，非常舒适。我们这套采暖的话就是高原版的一套采暖啊，就是去到高原地方都是可以用上。像现在天气在逐步的一个变冷，安装采暖的车友也是非常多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款车，车友还安装了什么项目？一个车边的一个帐篷啊，车边帐篷外出旅行必备，像去到一些户外，然后不管是下雨出太阳的话，把这个车边帐篷支出来的话，效果也是非常好的啊，也可以达到我们在户外露营的一个效果。